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7号公视第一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什么新闻重点。空军青专讲基地一个细科阿兵哥，昨下晡伫下北时发生意外，发生单着不幸死亡。丰台扫过一台800多的货轮伫红头树靠打，这只货轮有300多吨的油，嘛已经赶紧洗炸油色来预防漏油污染。今年的诺贝尔物理奖是颁予美国甲加拿大两个对立 AI 人工智慧发展有正大贡献的科学家，伊嘛对 AI 提出警告。来看空军的台中青泉港的基地，一个细科阿兵哥，昨下晡伫个下北时发生意外，造成单着不幸死亡，家属是非常的伤心哦。今仔检方会来验遗体，国防部长顾立雄嘛表示讲，等个调查原因，嘛会来检讨下北训练的过程敢有问题。检方会同可能伤兵家属进行商验，讲到囡仔因为打靶意外无了性命，母亲是非常伤心。就说希望军方怎么帮忙吗？谢谢，好，谢谢。不要了。好，谢谢，尊重一下家属，好不好？空军青泉港基地一个可能伤兵，背后下晡2点外打靶的时阵头部被枪支弹着，伤医不治。空军司令部表示，详细情形还阁再调查厘清。国防部长顾立雄伫宴会备询的时阵，表示这个可能伤兵当时是位伫第2线。细节的这个部分，我现在也没有办法能够详细的回答。它都会有1线、2线，然后会有准备嘛，哈。那就我的现在相关的理解，它是在2线的准备当中。那也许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有一些。不过外界质疑，若是可能伤兵位伫第2线，是安那枪支内底已经有枪支，是不是打靶 SOP 出了问题，还阁进一步厘清。怀疑高大声是指出，可能伤兵因为枪支执法，来透过面部刷来身亡，为空锤形态甲大小，应该是判断射击的距离，进一步来了解原因。你若出来空细空，比如讲甲枪支变大空，绝对有一个距离就弹入去才会安尼。这足够判读啊！再来就是判读死者的手上有没有烟硝反应。当然你用长枪喷袂使会着，嘛是会喷着啊。空军司令部表示，这个可能伤兵今年6月会役是担任志愿役，隶属空军防空指挥大指挥部302营。除了成立专案小组，也配合检调来调查厘清原因。而检方嘛重回现场进行相关的调查，目前还无对外来说明。记者台中综合报道。来看总统赖清德伫双十晚会讲到，爱斟酌使用祖国的论点哦。国台办总是批评讲，赖清德讲法是要用新两国论来影响台湾同胞的国家认同、民族认同。另外，美国国务院亚太助卿孔达嘛，搁再强调讲，美国一中政策无改变。伫一份咱国防部智库头一届公开发表的民调是显示讲，大多数的台湾民众无认为美国会直接来协防台湾。总统赖清德进前提出祖国论，引起国际高度的关注。中国国台办说万3天才回应，批评相关的论述伫咧推销新两国论，并且派出12架次的中国军机、8架次的中国军舰，加1架次的公务船来扰乱台湾。我们生在这个土地，大家都是中华民国人。我想中华民国是我们的祖国，是毋庸置疑的。陆委会回击中方，强调两岸互相无隶属，是客观的事实，甲台海的现状。也拿美国国务院亚太助卿康达是重新强调讲，美国的一中政策无变，台海和平稳定是美国根本的利益。美方对台湾依持战略无清楚，也拿咱国防部智库国防院头一届公开发表的民调当中，也显示大部分的台湾民众无认为美国会直接协防台湾。美国会用间接的方法，包括这个对中国的制裁，然后包括这个军援，然后来帮助台湾。但是呢，对于美国直接介入台海的一个军事冲突呢，台湾民众在这个民意调查上面显示的结果是看起来是有一点保留的。在台湾面对的安全挑战上，有63.9%的人认为讲，中国的领土野心是严重威胁。不过，敢若2成4的民众认为解放军可能在5年内侵入台湾，6成1的民众是认为无可能。不过，若中国武力犯台，有67.8%愿意保卫台湾。也若对国军防卫能力的部分，个人是较无信心。有信心的呢，我们看出来大概是48%。
然后没有信心的大概也接近48%，因为那个人力资源，还有我们比方说经费等等啊，我们是不是有更多经费依附国防啊？那这一部分应该是一个很重要的议题。针对民调的结果，国防院指出，台湾民众有一定程度的自我防卫决心，甲抗敌日的意志。不过也建议政府继续推动国防改革，强化国军的能力，并且在认为无牵连到机密敏感的状况之下，会当让民众了解有名斗相共的情形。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丰台扫过一台800多的货轮伫红头树靠打，因为这只货轮有300多吨的油料，烦恼讲会漏油造成污染。台东县的环保局佮海保署已经设炸油所来预防。航甲局长今仔嘛去现场来了解哦。红头树的风景已经较平静了，也毋过伫初一丰台来的时，有一只来自800多的货轮伫红头树的龙门港靠打，船的一半拢已经沉伫海里咯。因为船有300多吨的油，是正烦恼讲会漏油去造成污染。关的环保局嘛已经伫附近的海区设炸油所、炸油棉，设3道的防止外漏的措施。航港局长嘛已经坐船去红头树来了解状况，嘛甲乡公所来讨论后续要安怎来处理。再来看高雄哦，有真侪铁厝的厝挂伫即届的风台风掀起来。伫高雄的三明区哦，就有铁厝落伫附近的透天厝，风沙冒路边的车去互铁厝挂攻着。消保官是建议民众哦，修理的收据就爱保留，等下找到铁厝挂的主人，得当来要求赔偿。市政府嘛决定讲，一寡高风险的铁厝，防检举得来甲拆掉。风雨当中，远景来甲巷仔夹救封锁线，因为阮厝有铁皮落落来。风台了后，民众外出查看，发现旁位的铁皮厝风吹到家己公寓的厝顶，才阁落落来，牵着铁桶，嘛甲停伫路顶的4台车拢讲歹。啊，嘛是爱修理啊，要无我们要安生活啊？阮车歹嘛爱修理啊，啊无我们要上班。哦，各有各的苦啦，毋过这是天灾，大家着搁爱搁讲。民众找到铁皮厝所有权人，开始协调嘛，准备要求偿。三明区某铁皮厝伫正风吹刷70公尺，落伫透天厝，嘛是比对了后找到厝主才有人负责。搁较济是无法度确定铁皮为倒来。损害赔偿首先就是要找到行为人，好，比方讲说这个铁皮屋或吹落物品的所有权人。假如说找不到的时候，当然就没有所谓的请求的对象。消保官讲，这种状况想要得到赔偿，一定要找到所有权人，透过司法和法院来认定。若无找到嘛，建议要保存着修缮的资料，才会当后续来运用。涉及到公共安全的部分，那我们会采取即报即拆的这个方式，那是属于它本身的建筑，房屋所有权人能够尽速的来进行修复。公务局指出，铁皮厝顶大部分毋是规片吹走，因此会以通报有物件落落来地点当作是统计的方式。这个风台拢总有351位，扣除违章爱直接拆除了后，民众的合法建筑物所有权人嘛是爱主动检视因的结构，若是造成其他人的损害，就要面临着法律的责任。记者综合报道。三道里风台过后，北部落大水雨，金山万里是做大水。金山有一寡所在目前阁无水无电，为着要帮助当地人会当量早来恢复正常的生活，龙金山地方团队有一群少年人就伫网络发起1个月救灾活动，鼓励民众报名做志工，有闲就来斗摒扫。我真讲我做啊。63岁赖阿伯伫金山已经做30几档的水电师傅，即届三道里风台所有机具拢浸水，损失要50万，互伊心真痛，嘛真无奈。伊讲规矩趁即届的机会来退休，无爱阁做啊。爱电话，遐铁柜啊，因遐家己全袂使啊。我嘛老啊，你阁做，阁买遐物件要来趁无够遐啦。为着要帮助甲赖阿伯同款的金山居民，龙金山地方团队发起1个月救灾活动，希望各界报名做志工，有闲就来斗摒扫，帮助即寡无气力也是独居的老大人，帮助因赶紧恢复清气的环境。清洁队跟政府的国军其实是没有办法进到民宅的空间打扫整理的，所以我们志工比较好进去民间，然后把东西整理出来之后，那大家在公部门比较好去把物件再清理掉。遮过拢是土，啊，就是老伙仔伫边啊，就看阮咧
到3天，因的表情就是嘛就无奈。农金山地方团队表示，目前金山阁有真侪所在是无水无电的，加上有的所在也未受到政府的帮助，也未复原。因希望有更较侪职工加入摒扫的工课，协助当地老大人重建家园。伫摒扫的过程当中，嘛陪伴这些老人关心因的心理状况。记者陈阿选柯敏哲新北报道。来看台北市有真侪旧厝，前几天伫松江路都有大楼的态度落落来，去讲到一个4岁查甫囡仔。都市更新处其实是有推出外墙发冰芯，阁有结构补强的补助，也毋过有民意代表是指出讲，最近5档申请通过案件才无到10件，这应该会检讨。对画面会当看到大地态度对天顶落落来，互骑脚踏车出门的祖孙仔着惊。事发地点就发生伫台北市中山区松江路一个大楼，进前发生态度落落来意外，喊到4岁查甫囡仔正脚的大腿，地处乌青刺伤。是蛮恐怖的，就是怕会打到小朋友啊。走里面不走外面，像在等红绿灯的时候，我们也尽量不在外面等，因为现在台北市老房子太多了，小块的掉下来就担心了啊。民众讲老厝真多，确实烦恼态度落落来情形发生。希望赶紧改善。民代指讲，实际行到中山北路、林森北路、民生东路、中村路等所在，会当看到真侪大楼态度要落落来。建管处表示，若接到通报有外墙表面建材要落落来的建筑物，会委托台北市建筑师工会现场勘查，评估损害的等级。A、B、C、D、E 5个等级。那如果你是属于低级跟1级，那就是属于危险程度。那我们就会要求所有权人一定要限期内改善，逾期仍未改善，我们会依建筑法规定予以裁罚6到30万。台北市今年到今，计共有228件外墙态度落落来的通报，134件是因为较严重的个案互立管。议员批评讲，虽望最近提悬外墙受整的补助，简化申请的程序，有关是无人要申请。最近5年才2案。烦恼5万栋的老厝，恐怕要开12万年才会当翻新。我们都还是会持续的来做一些动态的调整跟检讨啦。那必要的还是会因应现实的一些民众的需求状况，再来做一些调整。更新处也进一步表示，为着提悬申请的意愿，今年提出3大精进的作为，包含过半的建物所有权人推出代表人得当唔免成立管委会，拆掉几楼的限制。也阁有提悬补助金，未来会看政策运行的情形来检讨精进。记者综合报道。未熟悉的台湾首席农最近有人去甲规包的槟榔放伫社区的转台，佮翕影片传上网络。店家是表示讲已经进行大消毒了，会来加强巡视，买来追究这消费者的相关的责任。这查甫人甲规包槟榔放伫素食店的回转台顶，佮拿笑拿翕影片传到社群媒体，引起大阵的民众闹话干骂。台湾苏适农特别发出声明，讲这个人客行为引发餐饮卫生的疑虑，严重影响到因的名誉，已经委托律师采取法律行动追究责任。我们业主这边其实是对于食品安全的卫生是非常重视的，目前公司这边是打算会对他提起民事诉讼，要求偿。台湾苏适农强调讲，所有店接到消息了后，已经完成全面清洁消毒，也加强人员巡视，来确保用餐环境安全甲卫生。台北市卫生局呼吁讲，食品安全卫生要全面做伙依护，消费者应该自律，避免污染食品容器，影响食品卫生。那依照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也要求业者要符合卫生规范。消费者如有不恰当行为可能影响饮食卫生时，应予以规劝。餐饮业者要求从业人员、作业场所、设施设备卫生管理及其品保制度，均应符合食品良好卫生规范准则之规定。如果说他本身有一些疾病的话，他手就是他身体都接触到那个槟榔，然后放在我们的回转寿司盘子，然后他可能会间接的污染到其他食物。今年6月，也有女大学生甲家己4支卡的宠物放伫苏适农的披萨顶面翕相，事后已经向业者回失礼。不过，台湾苏适农表示，已经提起民事诉讼，目的是咧强调食品安全甲用餐环境规范配合的重要性。那日本苏适农去年也发生过高中生钱导游干那的事件，苏当时业者也向高中生提告，并且求赔偿。记者综合报道。
国际新闻来看，以色列甲黎巴嫩的关系是愈来愈紧张。美国最近嘛撤离900个美国公民甲家属，中国嘛安排2梯次，计共是撤离215个中国公民。中国外交部昨伫记者会嘛表示讲，伫撤离的名单内底有一个是台湾同胞。以色列甲黎巴嫩冲突严重，包括塞尔维亚、法国、巴西等国家拢已经撤侨。最近有差不多900位美国公民甲家属坐班机离开黎巴嫩。美国国务院希望双方用外交方法解决。We support Israel's efforts to degrade Hezbollah's capability, but yes, ultimately we do want to see a diplomatic resolution. 中国也安排2梯次用包机甲船撤离215位中国公民。新厦门轮一接到撤侨的通知，就随去贝鲁特港载人。真侪人因为总算会人登去，心内正激动，手内握着国旗。因为确认我们是个中国船之后，才允许我们进港，而且我们在整个过程当中，上面都有武装直升机在盘旋。不过，伫中国外交部的撤离名单内面，也个特别讲有一位是台湾同胞，和大家直咧讨论。共215位中国公民分别搭乘轮船和包机从黎巴嫩安全撤离。其中包括3位香港居民和1位台湾同胞。一个 identity 一起撤，对 ，Chinese identity 撤。之前我就知道 motherland， 我们 motherland 就是中国。咱外交部证实，这位姓谢的查甫人其实是咱国国人，不过伫咧入国黎巴嫩期间，并无甲咱做出联络，批评中国趁着撤侨的时阵，矮化咱国的国家地位。明仔载双十节，总统赖清德将会第一遍发表国庆演讲两华论述，是毋是搁再讲到祖国论正受注意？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黎巴嫩的真主党昨表示讲支持黎巴嫩协调甲以色列停火哦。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的办公室是无要发表意见，也毋过以色列是随发动空袭，低调真主党2个接班的领导人，佮展开地面的攻击，嘛佮继续派军队进驻黎巴嫩的南部。以色列军方吹背讲，伫过去24点前后，对黎巴嫩南部真主党地下实施的猛烈空袭，造成几60位战士死亡，其中包括区域指挥官甲区域官员，并且已经派部队进驻黎巴嫩南部。这是部署伫边境的第一期奥比斯，也个针对真主党的地面行动，自黎巴嫩东南部延伸到西南部。We took out thousands of terrorists, including Nasrallah himself, and Nasrallah's replacement, and the replacement of his replacement.Today, Hezbollah is weaker than it's been for many, many years. 以色列国防部长格朗特讲，已经被台死的真主党领导人纳斯拉勒的接班人萨法丁，赵可能也已经被台死。军方发言人哈加里讲，顶礼拜伫轰炸真主党情报总部时阵，就知影萨法丁人伫咧遐。空袭了后，萨法丁就失去联络。因那纳坦雅胡所讲的接班人的接班人是啥人，也唔知。真主党副领导人卡西姆最尾伫咧电视演讲讲支持停火，那真正停火就让用外交方法来处理。بعنوانه الأساس وهو وقف إطلاق النار إمكاناتنا بخير وما قاله العدو عن أنه طال إمكاناتنا这也是真主党第一遍伫咧无讲到以停止加沙战争做条件之下，要先暂停伫黎巴嫩的战斗。美国讲，伫过去1年来，国际社会希望停火，真主党拢袂听，这么情势歹啊，才来讲无意外。Now that Hezbollah is on the back foot and is getting battered, suddenly they've changed their tune.And want a ceasefire. 美国五角大楼也宣布，以色列国防部长格朗特本来是按算催告要访问美国，甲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见面，怎么可能会取消？公司新闻黄文玲编写。来看2024年诺贝尔物理奖哦，今年是颁予美国科学家霍普菲尔德，甲有 AI 教父称号的加拿大科学家辛顿，这2个人伫人工神经网络机器学习有开创性的发现哦，对 AI 人工智慧发展有正大的贡献。其中的辛顿哦，过去长期是甲 Google 合作，伊去年捌讲出 AI 比核子武器愈危险，互大家印象是正深。今年91岁美国普林斯顿大学教授霍普菲尔德，最尾伫咧迄班今年诺贝尔物理奖了后，伫英国甲普林斯顿师生连线，伊强调人工智慧的发展本身是无问题，不过若失去控制，就互人真担心。And as a physicist, I'm very unnerved by something which has no control
The worry I have is not AI quite directly, but AI combined with information flow around the globe about everything you would like to know. 伊若互人叫做 AI 教父加深度学习之父的76岁英国的加拿大科学家辛顿，伫吹杯得奖了后，伫咧美国加州一间正式的旅馆进行连线采访。本来伊拍算去做核子强震的身体检查，也被迫取消。辛顿强调，人工智慧的发展，无论是伫咧帮助人类解决问题、医疗领域等各方面，拢有正明显的帮助。因故伊共款也正担心，若发展失去控制问题。My worry is that it may also lead to bad things, and in particular, when we get things more intelligent than ourselves, no one really knows whether we're going to be able to control them. 辛顿伫去年离开 Google 了后，捌讲 AI 比核武更加危险，借此来提醒大家，人工智慧领域的研究将会振兴发展，避免造成伤害。做陪伊伫咧得奖了，也预测人工智慧伫咧未来20年就会超过人类。But quite a few good researchers believe that sometime in the next 20 years, AI will become more intelligent than us, and we need to think hard about what happens then. 诺贝尔物理学奖委员会表示，这两位得奖者自1980年代开始的研究，大幅度推动粒子物理、材料科学、一个天体物理等领域的发展。人工神经网络技术已经成为这个领域的重要工具。这个技术已经广泛应用伫咧面部辨识甲语言翻译这个日常的系统。但是 AI 的快速发展所带来伦理挑战，就要用安全、负责任的方式来运用 AI 技术，并且深思伊对人类未来的发展。今年颁发物理学奖和机器学习的先驱，也凸显出诺贝尔奖委员会对跨学科研究的重视。到目前，诺贝尔物理学奖已经颁发给225位得奖者。霍普菲尔德加辛顿将会平分1100万瑞典克朗，换算代表3430万的奖金。公司新闻金冠庆编辑。再来看澳洲的雪梨，一只无尾熊哦，行去火车头，有真侪民众拢惊一条，警察嘛出动。后来，这只无尾熊哦是家己离开。伫澳洲，因为树林大火甲都市的开发，无尾熊的生态地受到破坏，因的生存哦嘛面对未解危机。这只无尾熊伫外台顶行动，看起来当咧找路。伊爬上楼梯，显然唔知影会往倒位去。爬上楼梯了后，经过电梯口停一下，继续往头前行，搁显得丢毒。行几步也是月头，即摆停伫楼梯门前，遐看则看，然后落楼梯，有落去看到真意外，搁摕手机啊翕。无尾熊搁行转来月台，毋过路线真危险，都行一个无细里。这个时阵警察到啊，无尾熊伫后壁有警察逮到的情况之下，只会当继续往头前。最后，伊跳上飞轮离开车站。这段过程，当局也对经过的列车提前发出示警，降慢速度。民众看到野生动物啊踅大街，尤其只要无攻击性，像无尾熊这种毛茸茸、古锥的动物啊，伫眼前行叮当，定会感觉特别趣味。也毋过也会互人想到，安怎伊会伫遮咧 We have destroyed 80% of their habitat. The remaining koala habitat is 20% of our continent, and that is under enormous pressure from agriculture, from coal mining, from road building. 无尾熊袂当伫家己的生态地活动，煞伫城市交通建设中转来转去，代表因的生存受到威胁，也凸显因的生存危机。伫澳洲部分地区，像新南威尔斯、昆士兰等，无尾熊防定为濒临绝种动物。根据官方统计，2021年全国无尾熊的数量是92000只，比起20年前的185000只减少一半。公司新闻吴文林报道。来看台新金甲新光金哦，早起开临时股东会来讨论合并案。台新金普通股出席股数是超过90%赞成合并，新光金的普通股赞成率嘛超过70%哦。双方拢通过合并案，后一步会上金管会审查。排队排甲热热长，大约200公尺。新光金甲台新金的股东临时会起股，国内上大规模的金融整并、新兴并，伫股东会未拼过关。透早9点，新光金宣布出席率有81.56%，台新金的出席率是78.52%。这将是台湾金融业首次
金控合意并购的先例。台新金进展顺利，透早9点外就开始投票，出席者大约有92.76%赞成，股权比例占全体股东大约72.83%，相通过新新病。也那新光金股东发言是真积极，包含最近金金分离的话题引人讨论，也有股东表达烦恼。近亲分离只是一个兼职的部分，而且主管机关严格会监管我们兼职的状况，所以我不认为这是个问题。临时会进前，新光金行工会提出6点的声明，即期讲台新金甲新光金毋捌甲工会协商过员工的安置计划。台新金的员工虽然有全体劳用3年的保障，却无讲过实际的内容。即使是针对这个3年的保障，那也应该有更多的细节，就是在员工安置计划里面一项一项来大家的就是谈清楚。那这样子可能在未来即使并过去之后，也不会有那么多的劳资纠纷。顺利通过新新病，后一步就送金管会来申请，按算会伫11送件申请，金管会会按照5大要件来审，上紧2个月内核准还是驳回。处理期限一般是2个月，到时候有需要的话也是可以做展延啦。合并了后的新公司改名做台新新光金控，正做是台湾第4大金控。因若敢会伫今年底或者是明年初核准还是驳回，金管会是无予明确的时间表。记者综合报道。中港公司投资的中港运通公司工会是指控公司对7月底有甲一寡台湾尊员的劳健保停掉，指讲资方是违法解除劳动契约。今仔嘛去劳动部抗议要求劳动部要爱针对中港运通公司来进行劳动检查。在劳动部头前，警察加排警告，工会团体甲警察发生冲突。中港运通工会车口到劳动部头前，指控准国营中港集团旗下的中港运通公司单方面解除劳工的劳动契约，7月开始陆续停补300多个台湾尊员的劳健保，阁无互这寡尊员搁再上船做事的机会，影响因的生活经济，即其资方违法。中港的每一份新闻稿，他们上面都写，中港公司不会放弃任何与工会协商的机会。跟各位媒体朋友报告，中钢到现在为止没有跟工会做过任何的协商，甚至中钢的高层因为靠势，所以到现在还没有跟劳动部有任何的接触。工会团体要求劳动部对资方开发，限期改善无投保劳健保这寡问题，而且要求对中港运通实施专案劳动检查。劳动部派代表到现场接下工会团体的陈情书。昨天已经把相关的诉求已经有丢给劳动部，劳动部现在也收到了。对于这个诉求，我们会依法行政，马上的交给相关主管机关去依法参处。如果不涉及劳动部的，我们会转给相关主管机关；涉劳动部的，我们也会尽快的去处理。工会透过船员去跟法院告公司，然后跟他签的是所谓的不定期契约。那最高法院在最近已经判决定验。公司跟船员签订的是定期契约，那下船之后就是雇佣关系结束了，依法公司也没有办法继续投保劳健保。手架困地啊，牙关关，劳工团体要求劳动部长何培山出面，也话声若无得到满意的回应，就要伫劳动部头前过暝一直抗议落去。中港运通是表示，针对已经落船的定期契约尊员，按照规定，公司无义务继续投保劳健保，希望有机会继续参工会团体沟通。记者龚林旭凯台北报道。立法院的内政委员会早起是针对国家语言对台湾台语的定义，敢有危害到其他的族群来做讨论。有国民党的立委是认为，把台语叫做台语是排斥其他的族群。科委会是表示讲，尊重各族群对家己语言的称呼。民间我们台语、闽南语，我们大概有这样的俗称，没有错。但是你在等于政府，你这样强制的，刚刚在很多的这个答询里面，你这样强制的把直接台语就定义你是这个闽南语，其实这个是真的是很不恰当的。所以我们要代表客家族群
特别的来抗议。针对一寡国民党立委质疑政府甲闽南语改做台湾台语是甲客语和其他语言对台湾语言排除，表示抗议。拜三伫内政委员会调集客委会、文化部等部会，继续针对台湾台语的名称敢有符合国家语言的定义，也有敢有危害到其他族群地位等等来讨论。客委会主委是表示，根据文化部在2022年作为国家语言发展报告，各有行政院用过函时，客委会表示尊重各族群对家己语言名称的称呼。根据文化部的调查，大部分人讲七个河洛话为台语，名的迄七个案并非尊重各族群对七个语言的称呼，但是也尊重所有族群人对其他族群人的称呼，就像客家族群称呼河洛族群安尼，也是表现到台湾包容多元的价值。今日针对台湾台语的名称，民进党立委陈培如是指出，当初建议诗人詹贵海医生都是提出建议的人之一。陈培如认为，无应该继续操作族群对立。突然号这个名的时阵人大家拢有讨论过，而且这个名当初是曾贵海医师又提出这个建议伊嘛是客家人，所以我认为讲咱这个部分应该是无遐尼大的问题啦而且当初颁布这个国家语言发展法，李永德部长伊嘛是客家人所以我认为讲大家这个部分应该拢会使好好讨论但是咱要安怎叫咱的名，嘛是互咱家己决定。另外，文化部是解说讲，国家语言发展报告针对各族群语言有提出书面用语的建议，为了兼顾各族群卖红白度的台湾语歌，所以这个建议拢加台湾2字入去。未来嘛，希望透过国家语言发展会议，继续讨论出对国家语言名称的共识。记者卢尚如、王兴中台北报道。地方的消息来看，台南市传出讲有流浪猫仔防毒死，有议员伫议会质询的时指出讲，中西区的协和公园最近这2天有人摕掺毒药的物件饲猫仔，听讲有几10只防毒死。也毋过动保单位是强调讲，环保局最近只有处理2只死猫仔，目前嘛无摕到有毒的饲料，会来配合警方的调查。小猫仔是真古锥可爱的模样，互袂少民众来使用。不过近期台南有议员公开质询，指出伫中西区的协和公园附近有人伫偷流浪猫仔，佮讲已经有数十只的流浪猫去用偷饲。遐个这2天这几天遐阿伯伫遐扫公园佮抓着15只、15只的死猫啊，迄拢是人毒死的。佮一个我见到抓着7只，就这2天而已啊。刚刚我讲到这个消息，所以我已经责成我同事马上过去现场看情形是怎么样，然后后面再做该追踪的追踪，该采法再采法。实际来到这处公园查看，有民众表示，以往4处都会当看到流浪猫，最近佫真正拢无看到。加减的啦，阮咧门开都有时爱走入去，嘿啊，会爬去楼顶啊，我无听伊呢。我是惊人个暗时啊骑乌托邦啊吼，迄动线着，迄袂一定啦。有时是遮济因猫啊，伫遐耍啊。啊，即摆？即摆都无啊，今仔你看连一只嘛无。讲人喺头鸟暗晡啊，话喺头鸟啊。安尼吼，啊头鸟这，敢会讲这爱食无好啦。无好对啦。当地民众表示，防止流浪猫应该是针对猫仔来结扎，而唔是夹偷。不过，动保单位嘛出面来查，最近环保局清运了2只猫仔尸体，但是嘛无发现毒料，或者是可疑的流浪猫杀手。如今查证属实，行为人将依违反动保法第25条规定，处2年以下有期徒刑、20万元以上200万元以下之罚金。动保处是强调，针对议员反映，会阁会同警方加强查处，现场嘛曾经劝诱捕的人仔，希望会当救活落来的猫仔。不过到现在拢无抓到，因为无检体进行动物的检验，暂时无法度判定猫仔敢是因为去用偷饲。不过后续将会进一步来调书人的监视器画面，厘清案情。记者王俊宏台报道。人半冬咱国内搁再出现带病入境的麻病个案，是北部30多岁查甫人，伊9月中去越南的富国岛旅游，等下5天了发病，目前有考出接触者154个人。
疾管署是表示讲，麻病正熬话哦，监护期有3礼拜。若是有相关的镜头，一定要主动甲医生讲旅游史。另外，新北市的天狗日的群组，顶礼拜嘛阁新增加10例。嘛因为这礼拜哦，东北季风来，北部落大雨，疾管署嘛提醒民众，会积水的物件一定要变好清气，才袂有摊白网。新北天狗日疫情持续升温，顶礼拜一群新增加10例本土病例，个案分别是住伫新北市8例，也甲台北市2例。加进前公布群组个案属有共一例群组事件，拢感染天狗日病毒第2型，累计这件群组案已经有67例。疾管署表示，这礼拜东北季风带来北部大水雨，不利防治工作，请民众一定要主动清理积水容器，以免鼻霉网生团。病媒蚊可能因为积水的关系而滋生，也导致这个防治工作的困难，所以特别要呼吁民众能够主动配合双北防疫单位的一些防治工作。另外，出国旅游爱说字，早人半年，国内阁出现有境外移入出票的个案，是一个北部30多岁男性，9月中去越南富国岛佚佗，回来台湾5天后开始破病，一直到9月底身体开始出票，第4届就医才确诊。目前掌握到接触的人154人，会监测到10月17。疾管署特别提醒，因为出片监护期上长会达到3礼拜，而且佫真熬话人，若做无及时治疗，致死率会达到1成。一个这个麻疹的个案，最多可以传染给18个个案。感染麻疹之后，大概有5%到10%，那可能会有出现一些像中耳炎、肺炎或脑炎的并发症。那致死率多还是有这个5%到10%。疾管署监测发现，最近东南亚国家出片疫情升悬，每个月有几落百例。越南乌志明市今年阁累积达到600多例，至少造成3个儿童死亡。所以即马开始，甲越南国际旅游疫情建议等级提升到第1级的注意，嘛提醒民众，若是出现疑似镜头，爱挂喙暗赶紧就医，并主动通知疑似旅游地也甲接触的人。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帮助华人的产业，华人县政府按说要伫12发3000块的振兴券，卖场哦，佮百货公司嘛推出真侪优惠的活动，要来拼经济。百货公司内面无啥人，自从控3地动了，大家业绩拢正歹。因故为了要抢12美本的3000块振兴券，业者拢有配合活动。3000块振兴券折6000，6000块振兴券折12000。我们振兴券的话是这3000都可以任选这上面的2双。花莲县政府这边传10亿美分予全县30万的民众振兴券，分做200加502种。因为眼鼻项目有4种红价设计。那第一个就是扫啊，第二个就是要刮我们的花莲的 logo 啊。第3个步骤呢，你拿着你的振兴券，你就可以对着太阳光，这里面有很多防微的这个针织的线哈。第4个步骤呢，振兴券里面的还有我们的一个3。由业者搭配振兴券，那买物件金额达到一定额度就送礼品，也会拨一寡收入做爱心。只要满1000元，我们就送他台湾的 LV 夹子袋。那最重要的是，您的1000元，我们还会捐出100元给花莲的社福团体。官府强调，振兴券适用伫咧餐饮、购物、娱乐等多元的消费场合，因果无造钱。请民众唔通摕到振兴券就着急要去换钱，会让一直用到明年2月底。希望大家好好利用。记者综合报道。3到2风台哦，云林虽然无落大雨，也毋过透风，嘛造成严害，一寡番麦拢打去，土豆佮黄豆哦，嘛拢有灾损。农业处是表示讲，因准备要来进行会勘，帮农民来申请补助。近1个月，尤其大豆原本已经生长到15公分，但受到3头的风台期间的强风吹袭，现在规站呈现打击死亡。林姓农民就讲，这1、2公顷的大豆成本8万块，现在拢已经赔本去。现在我们看到草已经长起来，可是现在豆子啊被台风加沿海的沿害啊把豆子的幼苗啊10到15公分的幼苗打到变成黑色，现在已经完全干了。云林沿海地区，这次受到风台强风吹袭影响，再加上严害，唔但只有大豆受损，各个植物米嘛是规区产业黄化破损严重，还有苦豆、药品黄化损失，农民就讲未来一定会影响到收成。伊个就是无落雨，拢咸水啊！阮海口算有咸水啊！所有的农作物拢受到风势拢大部分
拢严重的损害啦哈。但是这我是希望讲吼，中央单位吼，会当用专案来补助，减少农民的损失啦。文管府就表示，山土风台虽然在去年无带来大雨，但强风的吹袭，陆续接到沿海农民灾损通报。现在包括大西北寮、4号巷口和4号顶，已经启动相关农作物的灾损疏防会勘，会来函请农业部建议救助，即将向为你报道。明仔载是世界心理健康日哦，一份最新的调查是指出讲，有7成的民众认为工课压力对心理健康有负面的影响，有6成的民众是认为讲家庭甲工课哦正恶兼顾。民间团体是呼吁政府应该要提供心理健康假、亲子教育假，嘛互员工哦有春秋的工时。透早上班，赶紧入去办公室，坐伫办公桌头前，准备开始规工的工课。上班，互人感觉心情压力真大。有民间团体伫10月初10世界心理健康日进前发布一份调查，调查显示有7成6的民众认为工作压力真大，这款压力对心理健康会造成无好的影响，感觉日子真郁卒。忧郁或是焦虑的这样的一个状况，哈，那其中有75.7%的填答者他同意这一个选项，那这样的结果刚好可以呼应到在前一阵子公布的2023年亚洲心理健康指数的调查的报告啊，其中87%的台湾员工承受中高度的心理健康的风险。调查嘛发现，无共年岁族群面对压力嘛无共，亲像有将近6成的民众认为家庭甲工课恶兼顾是上大的压力来源，爱上班，佮爱烦恼囡仔、爸母、大家官等等，才做人爸母做囝儿是社责任，互人无法度专心处理家己的工课，嘛是压力来源之一。有将近6成的问卷填答者认为他的压力是来自照顾家庭。那这个照顾家庭，其实尤其以我们现在是一个老龄化的社会，它会越来越扩大。为着要健全上班族的心理状况，民间团体呼吁政府应该爱提供劳动者一条心理健康假、亲子教育假，佮有春秋的工时，互一寡劳工有时间去处理厝内的代志，较免一间大家双头提，才头路人才有法度好好上班。因嘛呼吁政府参考调查结果，用年岁来思考心理健康论性计划，维护个人的健康，鼓励企业创造有品质佮健康的上班环境。记者陈阿双、柯敏哲台北报道。少子化是国安问题哦，立法院今仔早起嘛将对少子化来做报告，有不少立委是批评讲，今年5月哦已经预告的人工生殖法修正草案，要开放同性的卡步，单身的女性会当找代理孕母，也毋过这法案阁还未送去行政院。卫生福利部部长邱泰源是强调讲，年底进前哦已经会将草案哦送到行政院。卫福部国建署伫今年5月有告人工生殖法修正草案，代理孕母将会解禁，并且将适用范围自未生的翁仔某扩大到同志配偶、单身的女性。有告期间有收到600多件正反的意见，到即马还未送到行政区，引起在野立委的不满。赖清德总统嘛，才40%了呢，伊就做总统啊！我也答应80%呢，2倍呢？为什么他可以当总统，我的答应不能过？另外，有立委批评卫福部无正视少子化的问题，因为今年所编的相关预算是比去年减7级，而且根据内政部的统计，今年顶半年新生儿出生数只有63000多人，也无到去年同期的一半。今年总出生率恐怕会阁创新低，也担心人工生殖法修正草案一直拢无通过，国建署所规划医疗性动乱补助。恐怕无法度伫咧年底照期实施。现在的人工生殖法，如果你不去修正它的话，它除非未来有找到对象，不然它永远没有办法使用自己的卵子。不管是医疗性冻卵的补助，或是社会性冻卵的补助，可以更加帮助我们解决少子化的困境。11月送到那个卫福部，那我们经过卫福部法规会相关的的处理以后，我们。这2007年就开始做了，预计12月会送到行政院。对此，卫生部长邱泰源强调，国建署前后继续开过6遍专家会议，按算伫今年11月进前，会将修法的草案送卫福部，12月就当送到行政院审议，开始正式的修法。记者综合报道。
有一定规模的民间企业政府爱规定讲爱请至少1趴的身心障碍者的员工，也毋过事实上，有真侪企业拢甘愿付罚钱。台北市的劳动局特望讲，当透过一寡电影的影片互社会大众会当对身心障碍者有愈侪同理心。市长歌手萧煌奇伫台顶参启明学校的学生囡仔共同合唱经典歌曲。虽然萧煌奇19岁开始失明，生活有较无方便，但是这并无阻挡萧煌奇挑战家己。亲像萧煌奇每年就要参加世界壮年运动会的柔道项目。已经报名了，就是明年的5月好像20几号要参加世界壮年运动会，然后代表柔道的项目。为了让社会看到身心障碍者无限的可能，营造友善的环境，以身心障碍者就业平权为主题的无限影展10月底起稿。台北市劳动力中间运用处表示，希望透过影像消除社会对因的歧视，让障碍者有勇气走入工课场。有一大部分的企业，他们可能因为不了解身心障碍者，他们依法应该要去禁用这些身障者的部分，但是他们可能一直没有开出这个缺来雇佣这些身障者。那我们也希望能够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影响力，当然第一个部分身障者愿意有求职就业的动机，然后另外一个部分是那个企业能够接纳。按照身心障碍者权益保障法的规定，一定规模以上的民营企业至少要雇用总人数1%的身心障碍者。但是社会上这些人因为对障碍者不了解，定有企业无按照规定行，甘愿纳钱予政府的身心障碍者就业基金准拄煞。台北市劳动局希望透过影展的方式，深入民间校园，让大众对障碍者更加实在，降低障碍者的就业难度。记者郭林玉凯台北报道。为着要传承北港花灯8档的文化甲技术，北港朝天宫逐档拢会来办花灯的营队，最后的成品卖放伫朝天宫内展出炉，希望透过动手做的过程，让愈侪人来明白这项在地工艺。甲阿烟线箍做伙，电火球粘好势，再搁甲彩色的布固起哩。大人囡仔发挥创意，斗阵来做花灯。这是北港朝天宫主办的花灯演习营队。今年邀请艺师吴定兴来教大家做花灯的手路，结合现代科技，利用简单的电子电路，让花灯闪闪细细，呈现出无同款的水。当初就是因为爸爸他们学校有一个老师也有在做，然后就启蒙我，就是走上做花灯这条路。做这个就是很有传统价值，就学习一些做花灯的技巧，当然是越做越有经验啦，就是越做越喜欢做这样。那我们吴登信老师还有我们朝天宫，把我们北港在地的花灯的文化和我们现代科技做一个结合那相信这样子我们北港在地的花灯的文化会一直传承下去。北港的花灯文化已经有超过100年的历史啊！朝天宫逐年拢会到学校举办演习营，请专业的师傅来指导。若已经完成的花灯卖伫朝天宫展出，就是希望这项在地传统工艺会当继续传承落去。花灯演习营迈入第20年了北港是迄个花灯的原乡啦所以这爱继续延续下去，所以大家有法能做到花灯。到今嘛，还会当伫活生生看到花灯，大家的作品一直挂在朝天宫里面这对朝天宫来讲嘛是足大的这个民俗的荣耀，对这个所在技艺传承嘛是一个足好的延续。北港逐年拢会办花灯比赛，不过这几年送件的数量减少，甚至无到100件。为着要让这项技术长去，朝天宫决定为明年开始要扩大演习营的范围。除了北港镇、伫四湖、元长、口湖，嘛会找学校来办，让愈侪人会当来明白这项在地特色文化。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咱6档搁再举办的南营国际民俗艺术节，邀请18国家21组团体来台南文化交流。除了表演文化局嘛规划这外国团体去社区、学校庙埕来演出，冇安排无同款的在地文化，互因来体验。
拍落拢个闹猜猜，兼有人赛表演，台南和顺国小头届有外国团队来学校做交流，大家囡仔拼死甲功夫展出来互众人看。来自纽西兰的原住民看甲花头喜面，拍扑啊兼赞声，因个是坐落去体验台湾在地的家庭文化。会绕鼓的那个是战鼓，醒狮就是那个跳板的那个跳狮子。我们希望教练是说，他希望借由这一次的战鼓来让国外的贵宾来挑战。利用这届的交流机会，和小朋友会使了解，就是咱讲的国际理解交多元文化，这是一届最好搁最成功的交流活动。纽西兰新人舞团这回来校园参观，伊嘛演出当地传统的舞蹈甲歌曲，通互囡仔看到因伫战争是安怎去戏行敌人。这届来台南主要因为南面国际民俗艺术节10月初5起稿，拢总18个21组团体来参与，文化局嘛安排因到各地头行搭，兼做巡回演出，要互大家更加亲入来认捌无同国家的文化。And we love watching your culture that's been given to you by your ancestors. So we're really loving it here. Some of our people are missing home, but yeah, we really enjoy it. 民俗艺术节唔仅是一个国外的团队带来这个精彩的表演之外，嘛希望讲这个文化交流会当透过这个参访啦等等的方式来达到安尼的目的。因为疫情影响，地书艺术节让6档才去举办，活动为期9天，乡亲唔免出国，得当欣赏各国无同的民俗艺术。文化局嘛期待未来会当参与较侪国家合作，斗阵推广地方文化。记者李新台南采访报道。新港文教基金会伫新港文化馆25号仓库办37档周年的展览嘛专讲设计一寡活动的展览品，咱做伙来看卖。学生囡仔甲对新港的愿望写伫卡片顶面，有人希望公园加较好耍，嘛有人希望乡内有好食的物件。新港文教基金会举办34周年的展览，佮设计会当互动的体验，希望大家会当做伙来关心新港这个所在。希望讲大家当来做出意见，互咱基金会，互咱所有新港人的社区的团队共同来努力。希望用这个机会呢，咱会当用这种较简单、较好耍的方式呢，互咱小朋友会当增加因家己对这个新港这个小镇的这个认同。来参观的学校讲，37年来新港基金会伫艺术文化、甲环境教育各方面，拢有伫真用心来付出，互庄卡囡仔真侪合适的机会。透过展览的方式，唔但互大家知影新港的改变，嘛会当想象这的未来。来爱为咱家乡开始介绍起，所以真好，就是讲互咱这个机会，当去捌咱家乡到底有啥物啥物特质啊，有啥物活动，互囡仔会当去参与，我感觉是真好的活动安尼。基金会表示，展览为7月开始，一直到12月底，除了是成果的发表，嘛希望透过活动的设计，互新港在地，不管是教育或者是环保等等的公共议题，会当有更较侪人来关心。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宝贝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27度；中部地区上低25度，上悬31度；南部地区上低27度，上悬32度；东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30度。华北地区上低22度，上悬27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